我要跳的，我要吃的。而且他们有价差，对，他们大多数都是一样的。对，我真的没。这边都是海啊！喂，小姐，请问你要什么？加个肩吗？金毛鱼，爷爷叫你去学游泳。他不会游泳。对对对，他说他说很简单，他会了，他会。他是这个没下。你嘴巴游泳哎、欸。不要让卫生纸。你问一下啦，他没拿来。金毛鱼，金毛鱼牙签，金毛鱼牙签，牙签。哎，小弟啊！还不应该叫小弟。快啊，金毛仔，赶快叫小弟来跳塔。快去！谢谢。